戴上这个耳机，你应该可以多跑几公里。开时新发布的这款青春版，在重低音方面几乎可以称得上是开放式耳机中的天花板。自主研发的新一代 Tube Bass 低频增强技术，带来强劲饱满的重低音。让你拥有极致的听觉体验，浑身是劲儿。可调节软管设计，轻松适配不同耳型。单耳12克，不入耳，让你拥有轻盈无感的佩戴体验。提供动感模式、舒缓模式这2种定制运动音效。还有5级防水，有效防御汗水和雨水侵蚀。蓝牙5.3，快速稳定连接。AI 通话降噪，即使吹着海风也能清晰沟通。即便它是开放式耳机，能很好的感知周围环境。它小于25度的高效极速传播角度，也能定向传音不漏音，保护你的隐私。19小时续航，搭配充电仓续航60小时。外出旅行可别忘了带上它。